到專家顧問劉宇龍表示，幼童接種新冠疫苗的時候可以同時接種其他疫苗，母嬰健康院亦都是合適的接種地點。王毅再次嚴正警告美國，不要在台海問題上面輕舉妄動，不要一錯再錯。俄烏戰事持續近半年，西方26國承諾提供大約15億歐元援烏抗俄。為咗齊亞黎再生，母嬰健康院下星期一開始可以為6個月至3歲幼童接種科興疫苗。政府專家顧問劉宇龍就表示，幼童接種新冠疫苗嘅時候可以同時接種其他疫苗，母嬰健康院亦都係合適嘅接種地點。